大家好，我是索菲亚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呢，跟大家分享一下，我这颗之前呢是一个大盆里头的一颗，然后给它分成了两颗，这是其中的一颗。我今天呢就发现呢它有一个问题，因为当时呢太大盆了，所以把它分盆的时候呢，可能是给它的这个根冻到了，那么呢它这里大家可以看，放近一点，这里开始有烂，这里烂，看到吗？就发黑了。像这样子发黑的情况，我们要及时呢去挽救它。那么我今天呢会怎么做呢？去抢救它呢，让它呢能生存下来，我就要给它修剪，把烂的地方呢，然后会给它剪去。现在我就给它修剪一下，我先在它这个烂的这个地方先开始剪，然后呢慢慢再看它别的地方还有没有问题，如果是没有问题呢就可以了，如果是说还继续烂下去，那就得剪深一点了。现在呢我先在它这个把它烂的这个地方剪，剪掉这部分呢不要剪，这个呢像这个我们可以呢剪下些叶子可以进行扦插，扦插呢就一样还存活的。现在呢就检查一下它，这是下面这里呢是没有问题，那就剪到这里就 OK 了。这个呢就是不能是说可惜了不舍得剪，它既然是烂了，那我们就一定要给它修剪，如果是不剪了，它会慢慢整一个植株呢都会烂掉。你看这地方已经开始烂了，所以一定要给它修剪。这烂的就有可能是当时分盆的时候呢把它的根部给冻到了，所以呢这样地方就会烂了，我们就一定要把它修剪掉，这部分就是烂掉了。这个呢我们可以给它修剪一下，每一个叶子修剪下来，然后可以去拿去扦插，这样修剪以后，然后再看看别的叶子，因为它长得不是很健康，看到这个叶子很皱的，这样皱巴巴的就说明它有问题了，就把一些呢就是转过给大家看，像这些叶片呢就是很皱的，像这样子都可以给它剪掉，我们不用给它整一个剪掉，给它上半部分这样修剪一下，然后它慢慢它就会长得很健康，就是不要怕剪，一定要呢给它修剪。昨天还有一个朋友问我，他的那盆呢，就是那个叶子长得又长，然后又掉下来，就非常的不健康。我说你要给它修剪，就很多人呢就是不舍得修剪，不修剪呢，它反而呢就越长越不好。你给它修剪了，
它呢就会长得非常健康。像这片叶子这边上呢都是晒伤了，而且也很干很旧，那这个叶子就给它去掉，这里有一片了，就给它这片长出来就好了，就不要不舍得修剪，一定要不好的就要给它剪掉。像这里是一个枝发出了很多个，这是两只，这个都可以，这个还不算很多，还行，这个就可以留下来。像这顶上这地方有时候发出来一些，就把这顶上这里都给剪掉一下，给大家看一下这顶端。现在看一下是顶端，这顶端呢，如果呢这地方呢它继续往上长，就是说它会长很高，就把这顶端这里给它修掉，这样呢它的营养也不会流失，它也不会呢继续长得太高，它会从底部发出一些新的芽出来，把这顶上的给它剪掉。这样子呢就基本上就修好了。这样它就没有问题了。现在没有问题了。